小姨过年好，祝小姨越活越年轻。真乖，来，小姨给你红包。小姨，不是这个意思，不是这个意思。小雨，你怎么了？沈天，人类为什么要这么虚伪呢？这只是一种礼节吧。如果每个人都可以直接一点，世界会不会更好呢？不如咱们试试吧。舅妈，哎呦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来晚了。反正我也不是很抱歉。舅妈，来就来吧，还带什么东西呀？哎，这别人刚送我的，我也不爱吃，转手就给你送过来了。舅妈，我去准备饭菜了。不用了，反正就你那厨艺，我也咽不下去啊。我带小秋就是来拿红包的。啊，小姑，过了一年，皱纹多了好多呀。来，小姑给你红包。哟，这么少也好意思发呀？哎呀，这红包既然拿到了，我们就撤了啊。小秋啊，红包妈妈拿着，转身就花了。小雨，这不是你要的世界吗？难道你还怪我吗？快给老娘变回来！